林从，嫂子，您去忙吧。哎，忙着呢。林从，你怎么来了？啊，有点事儿。对不起，嫂子没顾上你的事儿。别，嫂子，您就别说对不起了，应该我说对不起才对呢。说什么呢？你有什么对不起我的？太对不起了，我。 家教不严呢，怎么了？丢人现眼！那什么，你站站站站干什么？滚进来吧！快，往前。这怎么了？说。说呀！对不起。这是干什么呀？他自己说，怎么对不起？ 属蚊子的，啊！敢做敢当，大实说。定那500件工作的人是我。什么？是你定的？嫂子，息怒吧，息怒吧。真的，我们觉得哈，您对我们这么好。 干出这样的事儿来，这我们这脸都没地儿搁了。嫂子，要打要罚，随您，您随意处置。你让我怎么说你好呢？我这……哎呀，不，嫂子，我跟你说啊，你也说了啊，我想怎么处置就怎么处置。这我那确实说了，但是这个我已经都这个完了。真的，你瞧，你瞧这倒霉样啊！你看，其实。 你给我听好了，从明天起，你就是我小麦织衣厂的工人。干得好呢，每个月发你工资；干得不好，一，把钱给我退回来；二，坐牢，你选吧，干不干？啊！干！还有你，我要开个专卖店，还缺一个管理的人手，干不干？ 我来点痛快的，干呐！哎呦，嫂子，我跟你说啊，这管理这东西我研究过，哎，我这一管我就来劲儿，我好管得好着呢，真的。可会管了，会管。行了，别瞎贫了，那咱们就这么说定了。好，能。哎，嫂子，绝对能。不光干好啊，盈利之前一分钱不许拿。别。 该怎么着怎么着，该给他发工资，我一分钱少不了你，你就给我把事儿干好就行了，别出幺蛾子。不能出幺蛾子。哎，我嫂子啊，这个大喜事儿，专卖店开张，祝您生意兴隆啊！我什么叫祝我呀？是咱家生意兴隆。对对对，咱家有钱大家花嘛。来来，干。好。林总啊，哎。 你们两口子啊，跟着你嫂子好好干，再敢偷奸耍滑，耍什么鬼心眼子，我告诉你，我饶不了你们。妈，您就别再打我脸了，那件事儿我肠子都悔青了。哎，你刚才跟我叫什么？是啊，哎呀，这你刚才叫什么来着？快快快，再叫一遍啊！再叫一遍。叫叫。妈。哎。早就应该叫，一直就没礼貌，这么多年了。 我告诉你啊，我郑重宣布，从今天开始，谁要跟我大嫂过不去，我就跟他拼了。行行。